平日里看似毫无用处的猪皮，因味甘性凉，在这包妈子靓汤里变身主角，成为家人们餐桌上解暑的良方。黑豆浸泡之后，与汆烫过的猪皮一起煮开，焖煮10分钟之后，加入金银花干和白砂糖。水一开，乌豆金银花猪皮甜汤就煮好了。做好的甜汤乌棕透亮，淡淡的忍冬香气飘出，味饮已是清神醒脑。哇，这就好物件，真好味呢！夏天时也食最好。是啊，所以当时我爸我妈就不这样食。这个是老植物谷子里的记忆啊！有人到访，围案而饮，其乐不输于茶。经过老一辈的验证，猪皮确实可以为餐桌添彩。虽然猪毛处理得不干净，会有不良的口感，但这阻挡不了勤劳会吃的潮汕人。猪皮多不多人买？多人买，我去吃，拿去卤啊，一顿有了。在物资匮乏的年代，普通人家里能吃到猪皮是一件了不得的事情。你们好开噃！哇，青咩啊？郑伟光就对猪皮情有独钟。2年前和朋友合伙开了一家私房菜馆，他和大厨肖秋明都对出品要求严苛，于是经常结伴寻找食材。老板啊，这两批这起个话嚟9两。佢你说我要吃，想好吃的就不。咁啊，就係9舊係9舊。哇，这个有个普配咧。剝出嚟先做油炸嘅，這個材料梗係抓法嘅。好，我可以。去油之後的豬皮曬乾水分，用熱沙覆蓋，在持續的熱力加持下，其中的蛋白質發脹成多孔網狀，金黃透亮，也就是肖秋明口中的腐皮。肖秋明18歲時師從潮菜名廚林傳玉，20多年來專注於改良傳統菜，愛在平凡中追求極致，但不刻意追求名貴品種，反而對普通食材情有獨鍾。其中本地時令菜是他的實驗首選。各種口味的創新，只為接受愛挑剔的當地人的檢閱。人们对猪皮的利用最早可以追溯至汉代，那时被制成药物，称为猪麸。猪皮营养丰富，其中的胶原蛋白在烹煮的过程中会转化成明胶，明胶可以锁住大量水分，减少流失。今天他又想来些特别之选，已在师兄弟们的聚会上惊艳亮相。锅内水烧开，葱姜先入，既可以去除猪皮表面的污垢，也能去除血腥味儿。新鲜猪皮煮2分钟之后捞起，用镊子把残留的毛发连同发囊一起拔除。这是个精细的手工活，肖秋明不敢马虎。拔毛这一个步骤呢是必不可少的，把它的毛囊都从猪皮里面拔出来。如果用火烧的话，上面的毛是烧没了，但是它的毛囊会留在猪皮里面。在肖秋明的手里，猪皮开始大变身。汕头卤味是粤菜一绝，新鲜猪皮卤熟，切小块摆盘，搭配上潮汕人爱吃的本地酸菜，秒变小菜中的贵族。
卤猪皮软糯弹牙，酸菜炒后咸酸爽脆，两者搭配正是下饭送粥的利器。鲜虾去壳，虾肉按压成泥，与马蹄碎芹菜粒儿混合摔打起胶，成百花馅儿备用。麸皮略煮摊凉，酿入虾胶，嵌入火腿丝，煎至焦黄起锅，淋以爆汁为辅。百花酿麸皮，麸皮松软，馅儿料里虾肉鲜甜，马蹄爽脆，独特细腻的复合口感，浓郁绵延，滋味让人惊奇。猪皮切小块，加水蒸熟。凉透之后，猪皮汤呈啫喱状，弹性十足。此时的皮冻不需要更多的调味儿，塞一块入口，顷刻之间化为汤汁，没了踪迹。同窗聚会，聚的是情，会的是义。尽管今天的菜品和大家过的日子一样，有高有低，有粗有细，但喜快忆青春，同学情谊始最真。炎热的夏季，吃上一口西瓜，甜滋滋、凉丝丝的果汁流泻于齿缝，或者来一杯鲜榨冰镇的西瓜汁，吞下甘甜汁水的同时，身上的每一处都异口同声喊着一个字：爽。7月刚到，就有大批的西瓜来到广州，成为人们夏天对抗暑热攻击的利器。要慢等下，轻拿轻放啊！这个是从宁夏真山那边过来的啊，口感特别甜又脆口。宁夏中宁县处于内蒙古高原和黄土高原的过渡带。黄土高原沟壑纵横，像极了耄耋老人脸上的皱纹。就在沟壑的顶上，馒头似的山坡地上种满了闻名世界的西沙瓜。每年7月不到，西沙瓜成熟季来临，瓜农们又开始忙碌起来。袁海文是当地一家农业合作社社长，卖瓜的第一步往往由他来完成。选瓜是要选瓜型好一点的，熟度够的，保证它的商品率。这个瓜的瓜型是比较难看的，屁股小，头大，它属于那种奇形瓜。中宁西沙瓜素有石头缝里的西瓜，天地孕育的精华美誉。得益于这里充足的光照和昼夜大温差的自然条件，以及特殊的压沙种植方法等，我们的沙地它是叶潮地，在干旱的土壤上面铺上15公分的沙石，就是让它保湿保墒，让西沙瓜有足够的水分吸收。正是这种特殊的种植方法，造就了西沙瓜个头大、开放的纹路，以及甘甜如蜜、清脆胜梨的口感。哎呦，这瓤子可以，弄到嘴里，我们吃的时候用舌头一压，感觉是入口即化，这种适口性的相当好，很甜。早上的西瓜很甜，你也尝尝西瓜。哦，我再吃点啊，想天天吃。同样是种西瓜，在广东却是另一番景象。6月初，
火辣辣的太阳照射在空气中，催熟着世间万物。广东开平，中国热带农业科学院广州实验站种植的精品西瓜，已经成熟了第2轮。现在呢，我们要邀请在场的嘉宾踊跃报名。为了增加其知名度，实验站专门举办了这次别具风格的吃瓜大赛及摘瓜游园活动。中国生产了世界上最多的西瓜，也是消费西瓜最多的国家。为了在广东打造及推广适合南方天气的种植模式，于是吴建雄带着一批研究人员扎根于此。珠三角经常有暴雨，雨水多对西瓜的影响很大。一是呢不甜，第二呢容易造成裂瓜，第三呢病虫害也多，所以要适时栽培。吴建雄是中国热带农业科学院的研究员，从事热带农作物的育种、推广及示范工作已有30多年。为了保证精品西瓜的品质，吴建雄对每株西瓜都采取精准管理、立体吊腕栽培的方式来种植。每亩大约种植2000到2300株，每一株只结1个果。这个瓜不错，今天可以摘了。这样的方法种出来的西瓜小巧玲珑，具有淡淡的蜜香。西瓜瓤美味，众所周知。西瓜皮因为硬不适口且淡而无味，通常是被丢弃掉的。但是善于烹饪的老广们，却正是利用瓜皮的无味之味，来将它与各类食材混搭，从而形成全新的口味。西瓜皮切成寸许长条，入开水焯熟。鱿鱼片切花刀，汆烫至变形。热油煎香，料头入锅爆香。倒进鱿鱼及西瓜皮，翻炒至熟，起锅。西瓜皮炒鱿鱼片，青白2色搭配得恰到好处，瓜皮脆口，鱿鱼软糯。水陆2种常见之物合力营造出新风味儿。色泽鲜亮、酸爽甜脆的五柳腌菜，历来是老广做菜的好材料。五柳菜与酸梅酱等翻炒备用。将西瓜刨去外皮，去掉内瓤，切成小块，用淀粉拌匀。放油锅炸熟，捞起装盘，淋上浇头。酸甜五柳西瓜皮，酸甜开胃，瓜皮外酥里嫩，又不失小脆，是老广餐桌上一道简单精致的开胃菜。来，哎，好，味道。7月，暑假开始，江门五洞村迎来暑期客流高峰。广东人爱吃牛肉火锅，东潮汕、西江门2种风格不一，但同样热闹喧腾。每天都爆满的，平均每天都有3万人过来我们这里吃饭。现在五洞呢有26家牛餐馆，基本一天都是20多条牛。大块牛肉最是大快朵颐，热气腾腾的火锅吃得酣畅之余，恐怕不禁有人要问：肉在锅里，牛角去了哪里呢？在四会，有人把牛角去皮之后，用浓郁的酱汁焖煮30分钟。牛角上的筋腱因为吸饱了汤汁的缘故，比原来大了1倍，而且变得透明。食之则软糯有弹性，虽然不能满口大肉的咀嚼，
却有不忍丢弃，要啃咬干净的心思。在恩平，当地人对牛角有完全不同的理解。牛角上的皮与筋煮熟之后一起切片，当地称之为牛角皮。恩平人吃牛角皮，大概从上世纪60年代开始。买牛腳皮係嘛20蚊。哦。它这个牛角皮怎么样？味道？好吃啊，特意過嚟買的。宵夜呢啲啊嘛，送啤酒一流嘅。兩公婆啤嚟噶嘛，脆脆地啊，韌韌地咁咯，熱水嘅香嘅。賣咗27年啦，男女老少呢都愛食牛角皮。每晚的夜市，牛角皮是当地人打发时光、磨牙甜度的首选。每隔一段时間，周世明就要到市場拿貨。呢隻咧係黃牛牛腳嚟嘅，呢隻咧就係水牛牛腳嚟嘅。水牛牛腳咧比較肉多、筋多。老闆，水牛牛腳大毛幾錢斤啊？15蚊斤。啲牛腳全部我要齊嘅。周世明曾经是位老师，现经营有4家小店，专打牛角的主意。牛角骨多肉少，或者因为不会处理，常遭人嫌弃。但周世明却能做成美味。要把牛角处理干净，步骤繁琐，需要足夠的耐心。呢個水溫咧就係80度左右，個溫度係最好嘅，就咁你脫得比較乾淨啲。11年的开店经验，周世明得心应手。读大学的儿子暑假在家，心疼父亲日夜操劳，便過來搭把手。傳統嘅脫牛毛嘅方法就係用熱水。我哋做生意咧唔可以用啲其他嘅嘢去做，即係因為牛腳咧其他都充分係用得到嘅。牛腳個皮筋可以整牛腳皮啊，個蹄可以煲湯啦、煲醋啦，啲骨可以煲牛腩飯嘅湯底啦。從小就對烹煮有興趣的周世明，嘴刁愛吃，常嫌別人做的味道不正宗，摸索多了，便自己開店當起了老闆。燒掉殘留在縫隙裡的牛毛，同時燒掉的還有表面的雜質。恩平咧前咧係粵西地區咧係比較貧窮嘅地區嚟嘅，牛腳咧雖然比較難處理，但係佢作為食材嚟講咧都算係好嘢嚟嘅。覺得差唔多噶啦，俾個靚仔噶啦，睇見呢啲白白淨淨咁係嘛，咁就 OK 啦。處理好的牛角，切開表皮，與去腥增鮮的香料一起，慢火燜煮2小時，使皮與筋腱熟度一致。微熟後的牛角趁熱放入冰水冷卻，熟牛皮遇冷急速收縮，增加爽脆的口感。有時牛角不切開整個煮熟，則必須有嫻熟的刀工。解剖牛角時，下刀的角度、力道要拿捏到位，頗有庖丁解牛之意味。我對牛嘅各個部分咧都比較了解，最快紀錄咧3分鐘可以將一隻牛腳骨肉分離，所以大家呢嗌佢哋庖丁牛角，都係朋友俾面啫。取下的皮筋冷卻涼透之後，即可切片裝盤。牛皮牛筋彈性十足，鹹香爽韌。牛角皮晶瑩透亮，油質光鮮，具有彈牙的口感，同時吃起來嚼勁十足。搭配不同的醬料，則有不同的味道。入口的第一感覺是醬汁的酥香和鮮辣，之後隱藏着濃濃的牛肉香味兒，接着是爽脆無比的口感。牛大骨加水熬至4小時，湯色清冽，味道醇厚。本地瀨粉稍加滾燙。牛骨湯做底，配
配上一碟牛角皮，美味立即翻倍。小店不大，但往往是尚未出炉，食客已早早等待，就为了出炉那一刻与美味的邂逅。牛皮坚韧，用途虽然广泛，但甚少食用。周世明却有办法做成美食。我見牛皮呢抌咗就可惜，就諗住呢牛製皮糕。好耐之前呢，牛製皮糕呢最初都係用牛皮嘅，即係後來呢先改用驢皮或者豬皮。牛皮刮乾淨之後，切成小塊，與紅棗、枸杞等一同下鍋，焖煮10小時以上。當湯汁變得濃稠，皮膠才算是熬成。牛皮經過湯汁的洗禮，以及與藥材的融合，其中的膠原物質得到充分釋放。熬製好的皮膠甜品，顏色淺鬆透亮，口感爽滑，味道不輸果凍。原本不入法眼的牛角及牛皮，碰撞到人們的奇思妙想，硬是為自己搏出了一個美食界平民英雄的傳奇，也成了恩平人解不開的食味情結。酿菜起源于客家饮食，好吃啊！把馅料填进不同的蔬菜或壳类做成的外衣中，而其中最负盛名的美食，莫过于18酿。桂林平乐，2粤通衢，3河交汇。相传广东客家人利用竹筏和小船，沿着纵横交错的河流，从东往西来到桂林。酿菜就成为船家达成营养均衡、快速便捷的首选食用方式。客家祖先的小船早已成为历史，但酿菜这种饮食方式却深得当地人的喜爱，一代代传扬至今。赵海琪曾经是一位公民建工程师，后来转岗成为当地一家集团公司的高管，管理酒店、旅游等业务。我们的卫生啊、服务质量一定要跟得上。现在的工作比以前轻松多了，以前是真的累，但是呢，回到家吃到妈妈做的酿菜啊，第2天又满血复活了。平乐酿菜千变万化，品种丰富。18酿只是泛指，凡是当地能买得到的食材，几乎都可以酿入馅料，也都可以作为馅料，故有万物皆可酿，万物皆可入酿的说法。周末，趁着孩子暑假未完，忙碌了1周的赵海琪决定带孩子回老家，看看家里的老人，以慰思乡之情。在我们这边，一般都是有朋友来做几道酿菜，无酿不成业，就是这个意思。哇，妈，回来了吧？今天晚上做什么好吃的？这几样酿菜好吃的东西给你们吃。我妈做的酿菜呢，在市场上几乎呢都很难吃得到。妈妈又搭上了我的顺风车，对不对？对呀，你看，你一回来，婆婆就给你做好吃的了。在平乐，田螺、南瓜花、竹笋这些村中小溪、林间地头常见的事物，既是日常食材，又是可以包裹各种馅料的皮囊。要想酿菜好吃，采集新鲜的原料是第一步。村旁的小溪，淙淙流水，终年不绝。底栖的田螺又大又肥，一箭双雕。
你好厉害不？哇塞，这一堆耶，这螺都齐不在一个地方。这一窝有很多哎，看，手都拿不下来了，好多发财了。村里多种果树，树林空地上南瓜长势正旺。今天用这个新鲜的瓜花来做靓菜，肯定很美味。弟弟也要多塞点肉啊。做酿菜的话，做工虽然有点复杂，但是如果你采购的原料生熟，是当天做的，那味道一定会很好的。酒店里当主厨的哥哥恰好在家帮农，自然成为做菜的主力。大个头的田螺煮熟，取出螺肉，与猪肉、香菇、马蹄等一同剁碎，加入薄荷叶去除腥味儿。洗净螺壳，把馅料塞回去。几片紫苏和田螺一起爆香，放入酸笋等各种调料焖煮。酿田螺并不美观，但味道却是当地一绝。螺肉与酸笋互相激发，香味浓厚之余，本身无味的螺肉吸收了其他各种味道，爽脆之中多了一些酸辣，酸笋反而少了几分猛烈。南瓜花个头大，像一只开合有度的天然荷包。南瓜花去掉中间的花心，剥去花柄外面的老皮，小心地塞入馅料，用花瓣包裹整齐，折断花柄，插入花瓣固定。酿菜的都很容易熟的，没可以用大火，大火容易焦，小火又不能容易烂。锅中清水煮开，放入瓜花酿，调味煮熟即可。简单但清新脱俗，色香味俱全，入口如沐夏日清风，颜值与内在俱佳。竹笋选取嫩直的一段，用牙签密密地划开，两头往中间挤，使中部膨大，把肉馅塞入，笋丝卷起包好，热油先煎后煮，味道清甜，清爽柔滑。细细的豆芽看似完全不具备容器中空的外形，但平乐人的一双巧手仍能将它做成美味的酿菜。绿豆芽因其嫩脆，成为酿豆芽的首选。酿豆芽看似平常，却相当奢华。先把豆芽过水汆烫，取20来根用韭菜捆扎两头，再把肉馅儿从豆芽缝隙中填塞进去。酿好的豆芽要放入肉汤之中，慢火浸煮，这样才能保持豆芽的那份鲜脆。吃饭了不？酿菜用的多是极为普通的家常食材，但要花费许多时间、精力以及巧思。而最愿意不辞辛劳制作酿菜的，总是把爱倾注在一日三餐里的至亲家人。每天早上9点刚过，东莞东海酒家大堂里就坐满了喝早茶的客人。食客们美味探世界的同时，后厨的战场也開始打響。有啲忙喎，今日一單都做唔切啊！試下嚿係點樣咧？我試下嚿啦，幾好啊，爽有汁。曾海强是香港人，15岁入职厨师行业，一直专注于粤菜。虽然已过壮年，但40多年的功力使强哥练就了一双火眼金睛。執翻靚啲佢嘛嚇。曾海强每天在后厨穿梭，
他擅长的传统粤菜里，龙趸及龙趸皮是常用的食材。老广的餐桌以石斑为贵，石斑当中又以龙趸最为常见。龙趸学名中距石斑鱼，是凶猛的肉食性鱼类，以底栖甲壳类及小鱼小虾为食。成鱼体重有记录的最高达300公斤左右，身长2米上下，几百斤的大龙趸可遇不可求。大个头的龙趸，其皮也厚，用来做菜味道不逊于上好的鱼胶。曾海强想要获得大的龙趸，并非易事。深圳大鹏湾风光秀美，几家不大的海鲜门市显得有些冷清。曾海强刚听说这里有比较大的龙趸鱼售卖，就赶紧和助手专程过来看看。5000多斤红八斤，这个是南沙钓回来的，钓上来就用过淡水，都放到全窗养，养了1个月回来1次了。呢條叫花鷹斑啊！我今日嚟攞貨就係攞個大龍躉，就係非常少有，等到佢好耐啦。難得遇到一條大魚，曾海強很是興奮。要我自己一個人抱唔起嘅，80斤係俾抱得起啊！抱唔起啊，抱唔起！哇！嗰個鰭咧就啱啱可以上嚟樓上嚟就有少少花碰撞啊！一睇就知道野生嘢啦，係嘛？係養唔到咁樣噶。龍躉就係咁嘅特色啊，龍躉。龙趸骨十分坚硬，分解不仅需要力量，更需要技巧。曾海强与大鱼打交道已有数十年，但见几番大开大合，游刃有余间，已把大龍趸分解成數塊。呢塊龍躉皮依家就係2心公分厚，細條啲魚皮就薄嗰啲。一隻龍躉咧，越大條嘅魚皮就越厚越靚。咁呢條都算唔錯啦，好靚啊！即係呢個龍躉靠嘴根重。魚鱗是魚類外表保護自己、防止體內水分流失的外殼，因其口感偏硬，人們往往會棄之不用。但曾海強卻把它們裹以面糊，下油鍋炸至卷曲，椒鹽魚鱗金黃酥脆，咬時咯吱脆響，作為餐前小點別具一格。因龍趸形體大，身上各部位都被用來單獨做菜。大龍趸魚扣厚實，切成小塊入鍋，略煎至金黃備用。料頭爆香之後，加入魚扣，翻炒至70%熟。用滾燙的鐵板盛裝，在滋滋啦啦的聲音中，新鮮黑松露灑落其上，松露在熱力作用下，異香絲絲縷縷。魚扣彈牙又不失爽脆，搭配黑松露似有似無的香氣，傳統的做法，新穎的味道。魚尾縱切分成上下2半，黃椒剁碎處理成醬，薑粒、紅蔥頭、蒜頭入沙包略略翻炒，加上香茅段，魚尾鋪面，加蓋燜焗5分鐘。放入黃椒醬、檸檬葉及料酒去腥，香茅、檸檬葉的獨特香味滲透在魚尾骨之間的交織中，唇齒間那一點點黏膩感變得餘味悠長。
最妙的还是用龙趸皮来做菜。龙趸个大皮厚，鱼尖处是整条鱼身上皮最厚的位置，有时可达6至7厘米厚。龙趸皮胶质丰富无腥味，是鱼皮中的极品。处理好的柚子皮与龙趸皮放入爆汁，煮至入味，捞起装盘，撒上虾子增加鲜度。虾子香柚烩龙趸皮，令人馋涎欲滴。柚皮松软，鱼皮软糯粘醇，配上浓稠的爆汁，荤香诱人。鱼皮、丝瓜及白参菌，蒸5分钟，淋上高温热油及调味豉油，通透的清蒸鱼皮遇上新鲜白参菌，鲜味加倍升级。老广的鲜字一绝由此展露无遗。来，入夜，客人们大快朵颐，品尝着大龙趸提供的优质蛋白，惊奇于食材的变迁搭配，满足的口感也让悸动的心慢慢静了下来。每次回家都是大包小包的。家人团聚的时刻，我们总是把无法说出口的万千情谊投入到更加细致复杂的食物酿制过程里。在平乐人的心中，酿就是对幸福思念的一种含蓄表达。粤菜选料广博齐杂，经万千次不懈的研发，粤菜师傅们一一唤醒各类皮的独特风味，都变身有趣的皮囊，掀起新的味蕾风暴。在他们的认知体验里，食材不分尊卑贵贱，只要赤诚以待，便能留下万千风味。广东卫视美好生活倡导者。